我们刚刚讲到磁性呢，就是能吸引铁钴镍这些金属的这个能力。那我们也知道一件事情，既然它能够吸引，就会产生力量嘛，所以呢，一定就会有所谓的这个磁力。那磁力跟我们之前有讨论过的万有引力或者是库仑静电力有没有都是有这种式子的呢？其实是有的，但是呢，在这个阶段呢，我们先不会来学这个式子，因为它太困难了。但是我们让大家真实的感受到这个磁呢真的是有很强的力量的。所以呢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磁浮列车。那磁浮列车呢其实现在世界上这个开发的系统当中最棒的呢就分别是属于德国跟日本啦。那非常有趣的是呢，虽然美国跟俄罗斯也曾经都投入过研究，但是他们后来放弃了，反而是德国跟日本呢继续出开发不错的这个磁浮列车的系统。但是呢，世界上目前唯一真正有在商业营运的这个磁浮列车呢，竟然是在哪里？大家知道吗？就是在中国大陆。OK， 中国大陆的上海。那它是连接这个呢浦东机场，就是呢在上海的比较外侧的地方，跟上海市区。那全长呢大概只有30公里长而已，只有30公里。可是呢它的速度啊最快呢可以到这个每小时431公里左右。所以呢这个车速呢目前是所有行驶的列车当中最快的。所以这30公里呢其实它也非常快，它只花了8分钟就可以从呢这个市区到机场。所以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好，那磁浮列车呢它其实有两个重点。第一个呢是它要浮起来。你看磁浮列车嘛，第一个呢是它要在轨道上浮起来，因为它完全没有轮子。那第二个呢是它要有动力能够前进，因为它也没有用任何的引擎。所以呢你要怎么样又浮起来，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呢是要怎么样前进。那其实呢这两件事情它都是利用到磁力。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怎么让列车浮起来的。德国的系统呢跟日本的系统呢是不太一样的。我们呢先来介绍一下日本的系统，因为比较直观。日本的系统呢其实是这样子的。它在这个轨道端呢有一个电磁铁，而在这个车子的底端呢也有一个电磁铁。那比如说它好像让这两个电磁铁都是 N 级好了，那是不是就产生排斥力了？所以呢一个呢就会被向上排斥，一个呢当然就是固定在下面嘛，所以向上排斥的结果呢车子就悬浮在这个轨道上了。那所以虽然呢车子有这个重量呢会往下压，但是只要呢这个磁力够强能够跟重力平衡的话，那这个车子呢就会浮在这个轨道上。那德国制的呢他们的系统就不太一样了，他们是这样子的，他们呢把这个电磁铁呢装在车子的这个下方，哦，这样凹上来的地方，然后呢另外一边的电磁铁呢也是在轨道的这个下方。那所以呢当这个重力向下压的时候呢，它就好像这里有一个 N 级，这里有个 S 级，它要把这个车子下半部的地方呢给它吸上来。 OK， 它要把它吸上来。所以虽然呢车子有重量原本会往下掉，但是因为呢这个电磁铁把车子吸附上来的关系，所以呢它也会悬浮在这个轨道上。 OK， 那中国大陆呢当然他们是用什么制的，你看这个车型就知道它看起来比较像是用德国制的，因为中国跟日本的关系目前啦还不太好，所以他们是用德国制的系统。好，所以呢我们第一个呢用磁力呢解决了让车子浮起来，所以这样子这个车子就可以很顺的运行在轨道上面，几乎没有任何的摩擦力，只有呢空气的阻力而已。OK， 就是这边呢顶多有这个空气的阻力，顶多空气的阻力挡住车子。那再来就是它要怎么前进呢？这个前进呢其实是蛮有趣的。那当然我们现在所讲的这些磁铁呢其实都是电磁铁，也就是呢透过电去产生磁场。OK， 然后呢它好像就有磁铁的性质。那没有关系，虽然你还不太了解电磁铁，但是你只要了解磁性呢就可以理解这个过程。那它的列车两端呢就好像呢分别带有这个 N 级 S 级，
跟 S 级 N 级的这个磁铁。然后呢，轨道呢，在某一个时刻呢，它就会是这样子的，就是说，也是 N 级 S 级 N 级 S 级 N 级 S 级这样子排列。那我们知道呢 ，N 级跟 N 级会互斥，然后呢 ，N 级跟 S 级呢会相吸 ，S 级跟 S 级会互斥，那 S 级跟 N 级呢会相吸。所以呢，在这种同性相吸啊，同性相斥，好、哦，抱歉，好，那异性相吸的状况下呢，如果车子现在处于这样的状况，它就会被往前推，这里往前吸，往前推，往前吸，有没有？这是往前推，往前吸，往前推，往前吸。那如果它往前移动到下一个段落，那这边如果还是 S 级，这边如果还是 N 级的话，那这样子这时候车子就会被停在这里了，因为呢，它就 N 级跟 S 级相吸嘛，对不对？那这个 S 级跟这边的 N 级相吸，它就会固定在这里就不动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轨道旁边的电磁铁呢很厉害，它就会马上呢转变性质，就会变成原本 N 级的地方变 S 级，然后呢原本 S 级的地方呢变成 N 级，所以造成呢列车的 N 级又跟这个轨道的 N 级呢又在侧边呢相互对在一起了，所以呢这个 N 级又会继续推这个 N 级，这边的 N 级又会被 S 级吸过去， S 级又会推 S 级， S 级又被 N 级呢吸过去，所以车子呢就会持续的往前。而在下一个阶段呢，你又知道呢这轨道旁的磁极呢又会再颠倒过来，所以透过呢轨道旁磁极不断的变换，就可以呢把一台这个磁浮列车呢往前推动，这就是磁浮列车呢前进的原理。所以呢这就很有趣了，这个磁力呢既是造成列车悬浮起来的力量，也是造成呢列车前进的力量，所以这个磁力呢可谓是非常强大的。